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今天给大家说一下前两天一个客户放我这儿的新车刚跑1000公里的那个斯柯达追尾的那个。我说一下他为什么说是不在4S店修，而是来我这儿了啊？因为当时我跟咱们说的是走保险，因为我也以为是走保险的，后来才知道追他的这个小面没保险，而且还没验车。所以说这车属于一个全黑的状态，没有说赔付他的这个保险或者别的，只能是对方这个小面自己掏钱。所以当时车主去4S店，然后对方小面接受不了，所以弄来弄去，然后我那朋友就弄我这儿来了。还有咱们网友说修的时候修的这个过程和快修完的时候看一下效果。我现在是快修完了，因为这个后尾板啦什么的都拉出来了。因为之前说的是这个后尾板是更换，但是因为为了节省这个资金，就是没给它更换，就把这个原车后尾板给它做一个钣金，然后钣金修复了一下，梁头轻微有一点抖，把梁头给它校正了一下，然后其他的一些外观配件后盖了和后杠了。钢铁、尾灯什么的都是换的。来一起看一下，现在是修了一半了，我现在就是剩喷漆和这个，就是把所有的配件安装上，别的倒没什么了。还有咱们网友说修的时候修的这个过程，然后看，我现在一会儿就给你看一下，因为现在还没有往上装呢，因为我一会儿还得给它喷一层防腐蚀的这个底盘装甲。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换的什么配件，然后修的什么程度，你看一下。走，看一下啊，现在后尾板，然后没给它更换的情况下，是给它敲的钣金，因为它当时这个后尾板进去太严重了，然后造成这个铁皮发胀，整个铁皮胀了以后，你就不好返回原位了，所以给它收火之后，必须收火之后才能给它回原位。现在已经回原位了，但是多多少少这个面的话还是稍微有一点毛的，然后给它最后喷这个底盘装甲，把防锈给做好了，然后上面的话是喷漆，里边的话也得喷漆，因为里边这个备胎坑的话是追进去一个大褶子的，当时看一下里边就是这块打这个腻子的地方，然后当时追了个大褶子，现在是给它拉回来以后稍微打点腻子，把这个瑕疵给遮盖一下，到最后喷漆。然后这个腻子现在看的这种状况啊，还没有打磨呢，到时候轻微打磨它就没多少腻子粉，做个喷漆最后。最后的话里边然后给它喷漆，做这个防锈做好了，然后把这个买了一块这个防震板。防震板的话给它贴上，然后这是一瓶底盘装甲，底盘装甲的话一会儿就要给它喷到这个外边这一层，然后和底下的话基本上看不出来什么。如果说底下这一块和这个脚这喷上底盘装甲，你升起来的话可以看不到一次出过事故的这种情况。然后呢后盖的话，车主一个就是要求是要这个新的，但是新的原厂呢，我觉得我买的是原厂的呀，但是我感觉是跟原车的差得太远了。你看它这个胶做的也是非常糙的，还有手印呢这上面。然后我当时建议他的是拆车的，当时有一个拆车的挺漂亮的，他那个拆车的只有一个缺陷，就是说后盖的那个面上啊有一个小坑，但是车主不要，他非得要这个，没办法，我就给他拿了个原厂的。当然这个后杠我给他找了一个原厂下线的，看一下是现在是带漆的，就是后导流板和这个反光条，就是反光条这个灯，然后都是这个杠上带的，是原厂下线的啊，这杠是纯原厂的，跟原厂一个是一个质量的啊。看一下，这是原厂下线的，这杠装上去那缝真的太漂亮了，然后这个柔度的话也可以的。如果说你就是你不拿原厂下线的，你就是买原厂的，他估计也跟这个比不上的。
然后看一下，这个是它原车的，经过这么大事故，尾板都给它撞得进去了，备胎坑都起褶子了，然后它这个后杠没有一处就是说碎了或者裂开了，没有一处裂开了，只是大走形，你看了吧？全是欧坑大走形，没有折没有断，知道吧？然后后导流板的话是顶折了，然后亮条这块顶烂泥了，然后必须得换。这上面我买的这个拆车的杠啊，它没有这个后边这个倒车雷达的探头，所以把它这个原车探头都没有坏的，把原车探头给它导上去，其他都什么也不用导了。然后我最喜欢的拿这个配件最喜欢的就是这个后杠，这后杠真漂亮，而且带漆不带漆不说，它这个咱们肯定得做漆了，因为稍微有一点划痕。你看吧，这块轻微有一点划痕，但是都不严重，到时候简单给它薄做一层漆就可以。还是原车的后杠，这就挺好的。当时说给他整个原车的后盖吧，他不乐意啊，不乐意就这样吧。你像这种出现坠尾以后，然后就是说没保险赔付不了你，最坏的结果就只能是先维修，你不能说你车一直搁着，然后交警的话给你协调。交警给你协调，最坏的就是你拿着修理厂或者是4S店给你出的这个票据，然后去法院起诉他，然后来获得这个赔偿。起诉之后，最坏就是强制执行，给你拿到这个钱。就是说，还有一个他在我这儿修的原因呢，就是因为你想嘛，他是新车，人家肯定得要折旧费，但是这个折旧费小面车主又不给。本身人家如果是旧车也就无所谓了，新车，但是这个折旧费不给，他肯定怎么着也得从这个修车里边让你出来。所以在我这维修的话，然后我票据可以给他多开，然后让他多报出来的这个钱来赔给他作为这个车的折旧费。因为的确人家1000公里的车，你把尾板都给人干烂去了，所以多多少少这是一个补偿。好，这个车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说先在我这修了。但是唯一遗憾的就是这个后尾板没换，也不能说是遗憾，后尾板不换的话，原车的焊点都没动，也挺好的，就给它拉吧。然后就是说唯一的缺陷就是那个尾板上面有一些小褶子或者什么的，但是我没考虑给它刮腻子粉，因为那个上面你刮腻子粉的话没有说，而且它是看不到的地方，如果刮腻子粉对这个时间长有可能会掉，然后我直接给它喷这个底盘装甲，然后最后把里边沾一层指针板，然后这样达到这个盖住这个缺陷。行，今天就先到这里了啊，然后喜欢的话点关注，拜拜。